哇！今日咧落到街咧，就发觉咧，哇！耳目一新啊，因为咧喺我屋企附近咧，已经系布满晒咧一啲咧，庆祝国庆73周年啊嘅一啲咧嘅标语同埋咧一啲海报啊。咁啊，今年同过往3年咧，有啲咩唔同咧？因为观众咧身历其中啊，亦都见到咧市面上啊，就越嚟越咧，我哋讲国庆啊，回归气氛咧越嚟越好，装饰越嚟越浓烈啊！我哋咧可以啊，大声理直气壮咁说爱国啊！咁啊喺度咧，祝祖国生日快乐！我家有黄河，我家有长江，我家西边的高山是世界最高的山，我家人勤劳，我家人智慧，我家的四大发明让世界生辉，我家有故宫，我家有长城，我家的古代文明上下五千年，我家人善良，快来订阅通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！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。